前天我家门口被人画了一个很诡异的记号，当时我没意识到那是什么东西，直到昨天早上我一起床，发现我家好像少了个很大的一个东西，但我想不起来是什么，我就感觉我家是不是进贼了。我出门一看，那个记号果然没了，于是我又自己画了一个。就是这样，到了半夜，我就拿着我那个剔牙器在门口等，果然3点的时候，偷偷摸摸进来个人，我就给他拿下了，他也不跟我客气，上来就跪在地上开始求我。他说他第一次来，让我放他一马。我就问他我家冰箱在哪，他就跟我解释说之前那个记号是其他人画，这就跟狗撒尿一样，其他狗尿了，我可以闻也可以尝，但我不知道你是泰迪还是史努比。我说你这比喻还挺形象，他就很不好意思的笑。我拿起电话就要报警，他就突然把我电话抢过去了，我还没反应过来，他就已经在讲电话。他说志伟，你赶紧过来，这边有单大生意。志伟就来了，背着我家那个冰箱，他一看见我站在那就慌了，他说准备把那冰箱送给吃不上低保的陈老头，老头嫌电费太贵就没要，劫富济贫，你们知道吗？我就把我那个肿瘤术后病理报告拿给他看，他就看懂了个日期，说他那天在休息。我又把我那个手术费的6位数欠条拿给他看，他就明白了，就把我那个冰箱放了下。当时我就感觉他的情绪有点低落，他就问我要抽纸，我说我家用的都是树叶，有点糙。他哇的一声就哭出来。从第2天晚上开始，志伟就开始疯狂往我家搬东西，什么电饭煲、微波炉、洗衣机、电风扇，光是浴霸都给我送了3个。我就问他能不能不要总是给我送一些家用电器。志伟也是明白人，一点就通，然后就开始往我家搬那个太阳能电磁板。你们知道最夸张的是什么吗？风力发电的那个大风车，你们见过？比我们小区的那个楼都高。他愣是从张家界背了3个过来，不过路上被城管收了2个。不过那个风车是真的好用，就装在我们楼下那个草坪里，转的时候完全没风，转的时候风贼大，静若脱兔，动若处子。过了几天，因为有个老头爬到我那个风车上边晒被，把翅膀摔断了，物业才发现了。刚开始他们把目标锁定了那个善业对准20户住户，挨家挨户排查。我当时正在阳台上装浴霸，他们进来看了，以为进了电器商场，问我要营业执照，我没有啊。他们拿出电话就要报警，我一把就把那个电话抢了过来。我说志伟，你赶紧过来，这边有单大生意。志伟就来了，从不让人失望，带着一个电器销售的营业执照。后来志伟还是进去了，法庭上他手按汉谟拉比法，亲口承认自己将张家界的风力发电系统搬进了南三环，但是没人相信，法官就当众宣布以伪造公司营业执照罪将他扣押，择期宣判。